开盖这种嘎嘣一下自牛一声的，就这种，你一开盖是吧，一声嘎嘣或者自牛这么一声，那这个就是质量问题。天王老子来了，它也是质量问题。你买的是7天内的，那你可以申请退款；15天之内的可以换货；2年内的可以去联想的官方的维修站去保修，好不好？咱说的是联想，但是据我所知，某些品牌他不认，他认为这种嘎嘣一下，他认为很正常。他不给你修，哪个品牌我就不说了，因为之前有粉丝跟我说过，说因为他的这个转轴有这么个声音，去找那维修站说正常啊，怎么地的，都报警了，好一顿闹腾才给他开具那个有问题的报告，他才把货给退了。关注刚哥，购买数码不踩坑。